随着那个疫情的发展，然后很多产业受到了影响，你的工作会不会有变动？刚好呢，今年呢，副官线呢、啊，大家都会是在驷马地上面。那我们知道说，驷马地呢，在宫位上面表示说，你的工作上有变动的机会。随着那个疫情的发展，然后很多产业受到了影响。除了平常的跟大家分享的一些那个新药啊，一些教学上的内容之外呢，我们特别哈多做了量机，你的工作会不会有变动？工作会不会有变动？另外一个呢，就是啊，如果说哈你的产业出现了问题，然后呢需要跟人家借钱，好，那赶快应急一下。这个时候呢，谁会是你生命中哈的贵人，或者是说你去跟谁借钱会比较容易？工作上有变动这件事情，基本上在命理学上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啊，当全体的状况都在发生的时候，其实啊，你是跟着这个整个群体的状况在走的。譬如说空难哦，那整台飞机掉下去，这个时候呢，是不是飞机上所有的人呢，那张盘上面都会有问题？好，原则上是，那会不会有人是被带水倒的？也有可能。好，那到底是全部的人都命盘都有问题，还是说中间会有多少人呢是被带水倒的？这个事情哈，它必须要用比例原则来去看。也就是说，如果说当你这个房车坐五个人，然后这房车出车祸了，事实上盘拿出来看，这五个人的盘呢、啊、都有状况。那如果说今天是空难呢，哦，那可能这中间会有一两个不小心被夹带进去的。有的时候我们会听到一些传闻说啊，比如说某个命理师他上了飞机之后，发现整台飞机的那个面相有问题，他就不敢坐，他就下飞机了。那如果说今天呢碰到的是那种什么南亚大海啸啊，齁，那种一次是几十万人在死亡的，或者是说二战的时候广岛丢了一颗核弹，齁，一次死八万十万个人这种的，齁，这种的呢，因为他的这个数量跟力量其实已经大超过于命盘所能够控制的范围了，所以这里面呢，通常也是一个集体性的灾难，那它就不太分。我们所学这种108颗星在使用的紫微斗数，它的整个排列组合啊，会高达到20多万种。一般来讲，会有一些很严重的身体状况啦，一些不管是事业状况啊，这些事情之后呢，它的排列组合缩小到范围大概也有到能够到几千种。通常如果说你的灾难范围如果不是那一种极高的数字，譬如说上万人的这一种的，其实通常在盘上还是看得到。但是如果这个灾难呢是大到一个，譬如说万人以上的，那可能在盘上的迹象就不会那么的明显了，因为那个已经不是在命理学上，就单纯个人的命理学上面能够去推测的。比如说台风进来台北市，那整个台北市双北加起来可能500万人600万人，那是不是所有人都在受到这个台风的影响？是的。那是不是所有的人都会因为台风而造成状况呢？其实不是，不一定的。就像我曾经在我的部落格里面讲过一篇哦，921大地震的时候呢，台湾死了2000多人，可是实际上呢，有另外一批人其实是赚钱的。我们客观来讲这个事情，通常我们在做分析的时候啊，你必须去看它是整体的情况是如何，然后再去对应看个人的状况。实际上你在看台湾现在的情形啊，我们现在其实就是在过去年一年多全世界都在过的事情，而且还不算是严重的那种地区。那台湾现在的案例啊，其实不要说是去年那个全世界很严重的状况了，即便是以现在的状况来看，台湾其实都不算严重，其实都不算严重。严重的是什么？严重的反而是我们自己的恐慌。譬如说有的市长动不动叫人家说啊要封城要干嘛，那要封城你是不是就紧张？紧张赶快跑去买东西要囤货，结果群聚效应。所以你看讲要封城之后，马上那个某超市全聚那个全部都确诊一堆。就反而是这个样的情况在造成那个状况越来越糟糕。所以其实你就理性的去看那个数据，即便是台湾现在你跟全世界来比，我们都还是算模范生。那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把要顾的事情顾好，防护的事情做防护好。啊，不然真的封城了，看那些封城的国家，然后整个人大家民不聊生的啦，然后没有钱啦，然后一半的产业要大概要挂掉，状况比较好吗？其实不会。所以很多时候是因为恐惧，然后你不理性的去判断，然后急急忙忙的要去
好像要去做一些事情，这个反而会造成一些问题。就好像说大楼里面有火灾，那你照着规则慢慢去疏散，如果慌张了，那可能大楼里面一群人冲着要往门口冲过去，结果踩死一堆人，很多人死不是因为被火烧死，是因为很慌张冲出去都被踩死。我们其实人就会有这样的状况，排除掉这些因为人的心理因素等等事情之下呢，确实会有一些人你实在就是因为实在就是因为那个状况比较差，然后呢环境又给力量来，所以你要去注意到说啊，可能这个环境对你的影响就比较大就好像我们常讲的那个寒流来的时候，有一些人可以去合欢山赏雪，还脱光光赏雪，有一些人要躲在家里面避免会染病死掉那差别在什么地方？差别就看在个人的情况看到个人的情况所以很巧的是今年呢，今年所有人因为今年2021年在这边，流年在这里，然后呢刚好这个位置是流年的子田，流年的子田这位是流年的子田，然后呢这个位置啊这个位置啊是流年的极恶宫然后这边会有个流年的羊，这里会有个流年的陀螺这有流年的陀螺，可是呢这边呢是财帛宫，这边却有一个流年的禄。这也是为什么连续从去年到今年我们的产业全球的股市都有问题，可是其实呢这段时间之内包含我的学生，我的很多客人都从去年到今年呢反而赚很多钱。为什么？因为他们很理性去判断那个市场，然后反而有机会可以赚钱。那他为什么可以理性的你不能理性呢？差别在那个宫位内的星耀宫位内还有有没有听我的话宫位内的星耀。但是我们回头来讲说运势的问题上面这个部分这条线这边是夫妻宫，这边是官禄宫。刚好呢今年呢夫官线呢大家都会是在四马地上面。那我们知道说四马地呢在宫位上面表示说你的工作上有变动的机会，但变动不没有好或是坏。同时间有一只羊在你的子田线上面这个最简单的解释当然就是破财啦当然就是破财。但是我们也不会因为这样去解释他说是那个因为今年这样所以破财，那每十年都这样子啊。对不对？所以不能，我们不会这样解释它。可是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把它解释成说，环境呢，让我们在子田这条线上面，也就是你在外跟你的财库上，会有一些风险，会有一些风险。那同样的呢，极恶宫有一个陀螺，你身体上也比较容易有一些问题。这个叫做环境给我们的，就好像今年呢，我们碰到一些问题，那当然这个问题呢，其实不如我们那么的所需要去担心跟惧怕的我们只要做好一个基本防护措施就好了。那唯独需要担心的是什么？唯独需要担心的是啊，当环境给了我们这些状况之后呢，如果说你刚好又在你的夫官线上面有看我们的节目的就会知道说盘上面呢、不是只有你自己原本命盘上面的那些煞星你可能天生的那个四煞火灵羊驼还有化忌，它还会有大限的，还会有小限的然后还有流年的那如果说你刚好命宫带了两个煞，这条命迁线上面有两个煞，然后呢夫官这些本命的大限的通常要加在一起夫官上面呢可能也有煞星可能也有煞星也许一个也许两个可能有煞星，这个时候就会表示说你今年呢比较容易有一些要让你担心的事情，要让你烦恼的事情，然后呢工作上可能会有变动的机会。那有了这些迹象之后，再加上外界给你一把刀，那当然你就需要担心说我今年的工作会不会因为这样因为外界环境的关系会有所变动，或者我需要担心，或者我有比较大破财的机会所以说今年流年的子田线有问题，然后呢极恶宫这边有问题如果这边三方四正这个子田线三方四正，这个宫位这个宫位这个宫位对面的宫位加起来有超过两个以上的煞，然后呢你的副极线上面呢又有两个煞，然后这边
夫官线又有状况，今年呢要比较担心说今或那个疫情哦，会不会比较来影响你？简单来说，今年的命迁夫官，然后子田这三条线呢，至少两条线上面呢，加起来有两个煞以上哦，忌也算哦，这样子的话，你就比较需要担心今年的疫情是不是影响你的工作。这个就好像说，我们上一支影片在讲身体的状况一样，好像有疫情，可是我如果身体免疫力很好，然后防护做好，其实我不太需要担心。可是我如果说我的身体本来就相对弱，那我就要更小心的哦，尽可能待在家里面一样。那一样的，如果说有这个迹象，你就要比较担心说啊，赶快是不是那个自己手上有现金，跟勤勤哎，跟赶快凑一凑，能够度过今年的这个难关。好，下来呢，六月、七月都各自还有国外直接进口疫苗进来，大家该打要去打，要去打哈，不管它的防护力多少哦，只要是合法可以通过台湾药检进来的，基本上啊，我们都不需要担心。好，打了疫苗基本上就没事了，所以大家一起努力一下，好，不要再乱，好不好？谢谢大家啊！对，那个很喜欢在网上攻击我那些啊，我真心劝你赶快离开我的频道啦。好，谢谢你哦，拜拜。